所以我们接下来看看如何解微分方程。OK， 我们刚刚谈过了，你看到的一个 ODE 它的缝是长什么样子，有2类。那我刚刚说明过。那接下来是如何解 ？OK， 你要怎么去解一个微分方程？你要怎么解一个微分方程？那接下来我们告诉他说。OK， 题型分类哦，你看到题型分类就觉得很奇怪，老师你在上补习班吗？啊，为什么还有什么题型 ？OK， 其实原因是这样子的，因为你面对不一样的 ODE 的形式啊，如果你可以很快速的把它分，它是哪一种题型，那对应的 solution 就会是它的解这个问题的方法就会不一样，所以你有很好的题型的概念，就是你知道这一类的 ODE 是怎样，你就用那一套方法解。所以你并不是一套方法可以解各式各样的 ODE 的问题，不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必须告诉你说，你面对怎么样的 ODE， 它的样子长什么样子，你就用对应的方法去解它。所以这个变是很重要的。OK， 所以我们主要会分3个类型。OK， 第一个叫做 OK。第一个叫做可分离变数啊，可分离变数。那当然还有第2种、第3种，这个留到我们后面再谈。但是在谈这个可分离变数之前，实际上还有更简单的，好，这个叫做直接积分。那这个就很 trivial， 所以我们其实不太需要花时间谈它。我们用一个简单的例子告诉你说，我如果告诉你 y prime 等于 x， 像这么简单的，你就不用其他方法，你就可以直接记它了。啊，你的 y 等于什么？就是把它积分嘛，2/x 平方加上你的 c， 好，这个就是你的答案了，这就是你的答案。所以这个方法，这个直接积分我们就不谈了，我们谈的是其他种，你可能会有一点点 trick， 你要想一些比较有系统的方法去解决它的。所以第一个就是看可分离变数，好，所以我们跳到1至2。好，可分离变数，那你的问题就是你的 equation 要解的这个 ODE 本身是可以把它用变数分离把它分开的，所以它有分2个，一个叫做一个是你直接就可以把它分离变数掉 ，OK， 那另外一个是什么？你可以透过这个变数变换，你可以透过变数变换把它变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看这个比较简单，然后接下来是你还会透过变数变换的这个动作。啊，那变数变换各位在修微积分的时候，应该多少都会用过这样的技巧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怎么样做可直接分离变数啊 ？OK， 我们刚刚说一开始说你的微分方程是 given 给你的时候，它可以长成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第一种形式就给你 y prime 等于 f of x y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如果你可以把这个东西把它写成 x 在一边 ，y 在一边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个东西拆成一个是 x 的函数，一个是 y 的函数的话，如果你可以做到这件事情，那这件事情就容易了。那因为你可以把前面这个 y prime 写成 dy dx， 对不对？那这是 f1， 这是 f2y， 所以你把有 y 的放到一边去，所以得到 dy， 然后 f2y 等于 f1x dx。你就会得到这个，那你就得到等号的左边，你看分离了 ，OK， 等号左边都是 y， 等号右边都是 x， 你就做到分离了。那分离完之后你就积分，好，所以就把2边做积分，这个做积分，这个做积分，然后最后把你的未定的 constant 把它加上去，这样就做完了。OK， 所以这个分离变数是非常容易，它难在哪里？啊，积分不会算。对，就难在这里，积分不会算，那就没办法。OK， 好，
积分不会算，所以各位还是要复习一下积分。好，所以这是第一种，这是第一种，就是你 given 给我的缝长这个样子。那如果你 given 给我的缝像第二个，刚刚上次上面给的那第二个缝一样，有没有？你是写的 m 的 xy， 然后 dx 加 n 的 xy dy 等于0。好，你的缝长这个样子。我们刚刚说这是全微分的形式，对不对？全微分的形式。那如果你今天可以把它拆解，这前面这个 m 呢，如果被你可以分成，也是一样 x y 分开 ，m1x m2y 加 n1 x n2y dy 等于0。如果你可以把它拆成这个样子，那这时候你这样就有机会把 x 全部放到一边去啊。所以这边就是 m1x， 然后呢，你把这个 n1x 除过来的 dx， 加上呢 n2y， 然后这是 m2y， 然后 dy 等于0，你就可以变成这样。那这样就是可以做积分的动作，积分，然后这个东西变成是 c 啊，就这样，可以吗？所以我想这个地方你不用去管什么叫 m1， 什么叫 m2 啦，什么叫 n1， 什么叫 n2， 不重要。重要是你就是把 x y 想办法把它分到同一边，你也不一定要 x 在前 y 在后，你要相反或什么都可以，你只要分得开就可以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看一个简单的例子，你怎么做这种用变数分离的方式去求解你的 ODE。